希洛格林，丑闻缠身。美国好声音评审，老牌嘻哈歌手希洛格林，糟糕了。一个女子指控他在自己的饮料下摇头丸，并性侵他。女子说自己才跟希洛喝一杯就不省人事。醒过来已经是全身赤裸。有人建议他打给希洛，并偷录下他的亲口道歉做呈堂供证。如果希洛向女子郑重道歉的录音档真的存在，那他在美国好声音的评审工作大概也保不住了。但是如果这是真的，为什么他还没被抓呢？而且吃摇头丸真的会失去意识吗？你相信希洛的指控者吗？留言告诉我们吧。呜呼！来跟我们一起，赶快到脸书